母狮出门偶遇河马，结果却差点被爆头。他当即找来雄狮，让雄狮给自己报仇。最终雄狮能否替媳妇报仇雪恨呢？就在前不久，母狮趁河马睡觉时搞小动作，却不料河马突然醒来，母狮只好麻溜地开刃，但可惜还是慢了一步，被河马狠狠咬住脑袋。本以为他必死无疑，却不料母狮还有2把刷子，竟然奇迹般地逃了出来。而雄狮也确实能处，有事他是真上啊。当看到媳妇被欺负了，他二话不说就叫上兄弟们去找河马的麻烦。虽然雄狮想法的很好，但我劝他最好还是别想，这家伙居然主动跑到河马的地盘，这不就是老寿星吃砒霜嫌命长啊。河马一路水花带闪电朝着雄狮冲了过去。面对河马的凶猛攻势，雄狮决定还是避一避，不然自己就得避一避。这也幸亏是他们反应快，否则就得取一吹不一盖，全村老少等上菜。雄狮虽然保住了小命，但不管是面子还是里子都丢了个精光，这个仇必须得报复回来。于是他脑瓜子一转，虽然我打不赢大的，但还不能欺负小的吗？雄狮瞅准一头小河马冲了过去，不料这个小东西还挺机灵，在危急关头调转身子，成功震慑住雄狮。小河马也意识到不对，想要快点回去找妈妈，结果被雄狮一个飞扑给按倒在地。4脚朝天的小河马不能说是必死无疑吧，但也相差无几。想要活下去，就好似在葛优头上找头发，难度不是一点点。听到同伴这边得手了，旁边的雄狮也屁颠屁颠地凑过来，想要强行分一杯羹。2头雄狮强联手，小河马的皮衣很快就被撕破，相信用不了多久，他就能下去找阎王爷唠嗑了。而雄狮也是吃得满脸番茄酱，原汤化原食，这滋味真就是一个地道。本期视频到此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话麻烦帮忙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